师尊都闭关70多天了，怎么还不出来？可能是灵力又要精进了吧。要下雪了，很快就要到小寒了，也不知道师尊除夕之前能不能出关。我看挺悬的。他前几日不还用海棠传讯给我们，说是10日上9吗？我，小师弟，才这么一会儿你就……这食疗遗传谁的？少主，都相处2个月了，你还没发现吗？小师弟就是爱吃糕点的。松手！我不。松开！你吃了8块了，这块我的。别的可以给你，荷花酥不行。师弟，你甜食吃的太多了，会长蛀牙的。无妨，我6岁，不丢人。你，哎呀，莫微雨，你讨不讨厌？这么大岁数的人了，还跟师弟抢东西吃。哎，师弟你萌萌，你菊兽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下修界死生之巅，薛子明、莫微雨、施明镜、夏思逆，收入桃源仙境修行。你在看什么？那个方向是？怎么了？这般出神？小师弟，你说我们走之前，他出不出得来？他啊，我说的是我师尊玉衡长老。原来如此。他以前从来没有闭关这么久过，难道在京城池真是伤得重了？你可有些想他了？我想他了吗？他几次受伤，全是为了我。其实这恩情太重，我只盼能帮他快些好起来，不想欠他太多。你也别想太多。你既然是他的徒弟，又有什么欠不欠的？一切都是他自己心甘情愿。你呀，小小年纪，总板着脸学大人说话。漠然，我不和你玩了，你松手。小师弟怎么又生气了？啊？
松手。好啦好啦，不生气了啊，以后不说你像大人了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和好，叫声师哥。你放开！乖了，叫一声师哥，一会儿给你买桂花糕吃。啊，漠然，我没有在开玩笑，我真的不想和你玩了，你松开我。你松手好不好？漠然，我疼。不，怎么了？哎，师兄把你弄疼了？好像是有些红啊。哎，你别哭啊，是师兄错了。原来变小了，师兄给你赔不是。也是好我给你买荷花酥好不好？还有叶儿粑、豆好奶，歹你想吃什么我还能毫无都给你买。顾忌的寒玉生疼，是一寸软，好歹能让他关切的看一眼。过了今日，我们便要走了，也不知道师尊此刻在做什么呢？肯定在修行啊。说起来，晚上所有长老都要表演节目，若是师尊在的话，不知道他能表演什么。大概是要表演如何生气吧。怎么不演如何抽死莫微雨？哎，对了，你今天瞧见小师弟了吗？啊？你说夏思念？没瞧见，人家好歹也是玄机门徒，平日里也就算了，若是过年再与我们厮混，他师傅该要气死了吧？说的也是，这会儿他大概……既然贪狼长老费心研制出了能让我恢复一日成人形体的丹药，那他为何不干脆多练几枚？若有所需，服用即可。哎呀，哪有那么容易啊？这药丸所需药材十分罕见，他才炼制了3枚，就已将药材全部耗完。嘿，终究不是长久之计呀。原来如此。我想师尊了。师尊不是在书信中说了，让我们好生过节，待他出关，便会来桃花源瞧我们的吗？话是这么说没错，但他什么时候才会出关啊？是什么呀？是，瞧你那样，跟见了神仙似的。有什么好大惊小？